看一下刚组装好的机器，教程开始。这是激光管配件，把激光管拿出来，把设备的玻璃管外壳拆开，把这个上盖拿开，激光管像现在这样装上去。红色的这端在这边，出光口在这里，进水口的地方在下面，管子给它套起来，把这个线螺丝给它松了之后，把螺丝插进去给它拧紧，接好之后再把这个给它套起来，把这一个给它插进去，一定要向上，螺丝松掉之后把这个插上去再拧紧，这样激光管就装完了。有什么不清楚的可以私信留言。